你们好，我是李英。我知道我发完这个神曲又该有很多人说我是炒作了，但是曲儿是我自己整的，词儿是我自己写的。你们要能炒是那样词儿的，你们也炒啊、嗯。不多说了，一首《幼儿园好好学习》送给你们，放曲儿了。我上来。长城去过吗？长城没有。颐和园去过吗？幼儿园去过呀。县城花火苍天，我如今乘上了云天，现在已经天下大乱，毕竟燃起了烽火狼烟。我是没谁理赢，喊得不是很行，我精神饱满，面带笑然，永远不会喊停。他是快手林平之，我来到歪歪做幼师，不是年少太无知，我可能背后有军师。大心好像少了摸，我左右旋转似陀螺，既然这是你选择，我的身披战甲把你磕。歪歪好像你惶恐，我可这一切都成空，空空空已空空，我的满城都是小学生，学生总归要长大，我的这样下去真可怕。小明一会儿上我家写作业去，不练我一会儿得精英又睡，睡睡睡我睡睡睡，我的孩子你倒是早点睡，不睡觉你去刷屏，我的所有主播都差评，走哪都耍我大哥威武，孩子你是不是有点虎？学校门口把你堵，我的大哥在哪你数一数，上课你也不学习，我的仇人姐姐把你迷，看看你那个作业本，我一共你会有几道题？父母给你一块钱，我的让你帮家买袋盐，兄弟们有爸爸的往上上一上，正好一块钱呢。刷了你也不保全，我的好像你家的后花园，回家挨顿的小抱拳，我的谁能替你把谎言？说的可能有点夸张，听完你先别发慌，有礼物你飘一飘，我的幼儿园可遭了殃。其实你也挺优秀，我的改词写给你二舅，良心上面有污垢，我的啥药才能把你救？总说自己是王者，没人敢把你来惹，捧我一把火不火？望梅能不能止渴？我是丑人多作怪，我的你们不用把我爱，有的时候挺变态，和你不是一道菜啊。Tiger， 啊，也不咋好啊，录的吧比较匆忙，也是开直播的时候晚上开直播，突然心血来潮就写了这么一个，可以怎么转播呢？转播看一下，录的时候已经是。今天的06分了啊，比较匆忙，请大家多多理解啊，就录了一遍，就这样式吧，不想重录了。我有录音恐惧症，兄弟们，如果喜欢的话呢，来个赞；不喜欢直接闪退。Tiger 抱拳了。